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好吃懒做的美食厨房。今天正好也是壮族3月3，现在正好是艾草鲜嫩的季节。我们今天做艾草的那种青团吃。把艾草摘一下，留新鲜的嫩叶。把摘好的艾草洗一下。把洗好的艾草焯一下水，放一点小苏打，水开后捞出。以后再洗一下。艾叶用擀面杖捣成泥。我们要做红豆馅的，把红豆放到高压锅里煮。大家喜欢吃甜的话，豆沙馅里可以放一点，多放点白糖。让大家关注一下啊！好，大家再见。